好，我们收到一个快递，我们打开看一下啊。看看有啥问题这个。看那粉丝留言。电脑无法开机，无法正常启动蓝屏。要求诊断硬盘，诊断后无法恢复，且硬盘有异响。像一般的有异响的，我们基本上确定磁头损坏，因为机械硬盘只有磁头是动的，其他的是不动的。我们先检测一下吧，因为他所说的异响和我们专业的异响有可能有差别。为了准确性，我们再上机看一下。好，打开我们的 P3000 零口，是不是客户所说的敲盘声音？我们听一下。确定是硬盘有问题，但是可能是单头损坏啊。像这种基本上是单头损坏的。如果单头损坏，我们能备份出来固件是最好的。如果备份不了，像这种不要强行去读。它是单头损坏了，我耐心等一下。